雄凤山区南福街上民宅前方好几台车辆停着，但仔细一看，最旁边这两格白线并不工整，其中一格车格内还写上“脱掉”两个字，明显是私人化的车格。我们车子停那里，就说他们的地啊，对啊，啊叫我们要脱。叫脱掉，可是警察说没办法脱，很大很小啊！你看画到这样，地上有私人画的白线，遭住户po网抱怨，连脱掉的白线都自己画，停车在自家的门口还要被脱掉，批评自私。不过实际找到地主，他拿出地籍图解释，这确实是私有地，因为有其他住户占用停车，影响车辆通行，才会画线来提醒。要改叫，因歹插伊，啊都乌来乌白停车，啊你哥哥迄个啊人要出去无当出去，我一直来讲，这私人用地你袂使填安呢。经本所前往查看，系为私人土地，不无违法、触法、违规之形式。高雄市交通局经过调查之后，发现这条道路是属于未征收的都市计划道路，是私有用地。但如果是公众通行的道路，警方可依照擅自设置或变更道路交通标志、标线等，来处行为人1200元以上2400元以下的罚锾，并要求他涂销。华视新闻校天林玉哲高雄报道。Hello， 我是郑雅芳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